今天我们来吃蛋仔棒棒糖，先给它打开，好多好多的小蛋仔呀，五颜六色的，这么一大桶。好，我们先打开这个绿色的。哇，黄色的，我们先尝一口。嗯，菠萝味的，好甜呀，真好吃。我们再拿下这个，这么不好打。我们再吃这一口。好好吃啊，这个棒棒糖得慢慢吃，慢慢含着吃。拜拜。